好，你有发现吗？昨晚是金门一年一度的大潮日，很多码头都因为海线升高，结果造成淹水的情况。现场最新情况马上交给记者黄顺尧来告诉大家。顺尧，请说。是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昨天农历九月三号刚好是金门一年一度的海水大潮日，金门多处码头都因为海线升高造成淹水。我们一起来看看稍早的访问。啊，这是淹多快？啊，对，淹没安卡尼啊，你啊，九港一路淹没安尼啊，你啊。我看见和平啊，听到。啊，九港是什么意思？啊，做每一年这九港老都是爱用大水，用大水哦。好的，我们可以看到哈，有民众的摩托车抛锚，只能用推的走，排水孔也都没有发挥作用，海水都倒灌出来。这些民众相当无奈哈，因为本来想要趁台风来之前再出海捕鱼，可是遇到这样的淹水情况，只能被迫停工一天。会有这样的淹水情况，其实是因为昨天刚好就是金门一年一度的大涨潮日，海平线高度会比平常高出将近2公尺，再加上东北季风，很容易就会造成码头岸边淹水。但居民不解的是，每年都会遇到这样的情形，为什么当初码头在建的时候却没有考虑到这一点，盖高一点，让他们每年都必须饱受这样的淹水之苦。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况，我们将镜头交给棚内主播。好，我们先顺延来自金门码头的最新连线报道。